可以坐着啊，其实。对吗？你可以拿起来，坐着这样子看，这样子看。好，来来，我暂停。可是这个角度会怪怪的。怪怪的。他是斜的，他是斜，没关系，我在这里弄。加油！几个！啊，这好卡哦，有点感觉生锈了。我已经调到很松，它这个的铁片都已经出来了。调一下。调一下吧。